由竞选盟所发布的一份报告呢，给予团结政府45.8分。我们的标准来看的话，其实一级的话不代表它分数很好，就差强人意，有很多地方还是做不足的。我们现在看到说团结政府啊改革，却很像这个进度不如预期啊。我觉得今天安华问自己，要成为一个平庸的首相，还是成为一个改革者的首相？很遗憾，就是我们目前观察到的，他在谈改革上面，他其实是不怎么去碰太多，比较倾向是经济层面的东西。可能有一种说法啦，现在我们就要专注在经济，用经济来解决体制的矛盾，甚至是解决族群之间的矛盾。你不可以想象说，今天我们推动了经济改革过后，我们就不去谈体制改革，两个不是冲突的，两个是可以并行的。嗨，你好，我是能杰。这个时候你在收看以及收听的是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自由时事，记得一定要按赞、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去年大概也是这个时候啊，11月份、12月初的时候呢，我们在这边讨论说安华他带领的这个团结政府上台1周年，他的表现如何？时间过得非常的快，现在呢，我们要来讨论究竟2周年的这个时候，大家对于安华带领的团结政府又有一些怎么样子的评价？如果交给你来打分的话，你会打几分呢？我们看到最近呢，由竞选盟所发布的一份令人深思的成绩单啊，这份报告呢给予团结政府45.8分，也就是低级的一个评价啊，不是我说的低是 ABCD 的低，大家不要误会啊。而这个首相安华的改革的表现呢，仅仅排在第3名，还落后在伊斯迈沙比里跟马哈迪的后面吗？这样子的一个评分，究竟它反映了一些什么问题？改革的这个承诺为何在强大的国会支持下面仍然是如此的缓慢呢？那今天呢，我们就请到了这个为安华的团结政府打分打得很像不是很高的竞选盟 Berset 来跟我们聊聊为什么他们会打这样子的分数啊！我们再一次的欢迎竞选盟的署理主席黄彦歌来到节目当中。彦歌，欢迎你。嗨，能杰，谢谢你邀请我再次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就如何评估政府的表现。是，谢谢。对，那我记得去年也是大概是这个时候，其实我们才在聊这个1周年的表现如何，然后现在要来聊2周年的部分啊。那其实这一次你们打出这个分数呢，很像是低于这个及格的分数啊，45.8分。我们的标准来看的话，其实 F 才是属于 fail，就是属于直接不及格。但低级的话，不代表它分数很好。就差强人意，但是有很多地方还是做不足的地方。对，所以如果我们是以这个40分为及格分的话，那其实它还算是及格的，还算是及格，但及格不代表说它的分数是好的。对， okay， 好，那我相信很多朋友可能有这样子的疑问，就是说，其实你们的这个评分的标准其实是什么呢？对，其实我们在打出了这个分数之后，当然反应也是两极化，有些人是赞成，有些人是不赞成。那不赞成也有来自不同的声音，可能是支持的声音啊，或者是甚至有一些人认为应该更糟糕的那个分数。对，所以基本上我们打分的话，我们会分成2个部分。那主要占最大比例的那个部分是78%，那78%是依据国政还有西盟他们之间曾经在竞选宣言做出的承诺的那个进度是如何的。就比如说我们列出了34个这个选举改革承诺，或者是我们要求看到的那些改革议程有34个。那如果你达标的话，你有完成的话，就可能给你2分，然后你没有完成的话是0分。那如果你还在进行当中，还在已经表示你有诚意去实行这个改革的话，我们给1分。当然很多人也会谈，是不是这一个报告其实不全面，我们必须要强调，它不是一个综合的报告，它不是一个针对安华政府所有综合的表现，我们只是专注在3个主要的主题。第一个是体制改革、选举改革，还有公民跟政治的权利这方面的进展是如何的。当然也很多人会问我们，为什么你不去评价他的那个经济表现？因为我们不是经济学家，我们相信在外面，甚至外面有更多人是有更有资格去评论的，甚至有世界银行啊等等这些金融的组织，他们可以去做出这样的评价。所以我们只是专注在我们的擅长的地方。对，因为一个其实健全的国家以及政府，它其实要顾及到的
的不只是经济的部分，那其实有很多的改革也都是他们在选前之前的承诺，所以其实你们是针对就像你讲的体制改革，还有选举改革，还有国会改革这几个方面来做出评比嘛。但是这个评比其实我觉得比较令大家很关注的一点就是安华的改革表现是排在第3位啊，那比这个伊斯迈沙比里啊，还有比马哈迪，很像排名都还要后面啊。其实你认为说安华领导下的改革它不如预期，主要的原因其实是在哪？我等一下可能会慢慢去分析一下，但基本上当我们提出看安华的表现不如沙比里或者是马哈迪的时候，大家也是会有很大的反应，因为大家对于沙比里的具体的印象可能就停留在pandemic 的那一段期间就是他做直播，他是一个直播的国防部长。那除了做直播之外，可能还有一些丑闻，比如说他穿很昂贵的衣服等等，这些就大家停留在这个刻板的印象。但我们同样的，我们做的那个评估的标准是像我刚才所说的，我们专注在体制改革、选举改革，还有就是人权的状况来做出评估，然后。沙比里虽然说他做的那个时间首相的时间不长，但他成功在那段时间就是和反对党签下了这个MOU Memorandum of Understanding 然后一个备忘录了之后呢，他其实有落实到好几个改革，包括推动了我们反跳槽法，然后甚至是有公平的选举拨款等等这些，就是还有就是之前就是停滞不前的18岁投票，因为我们已经在国会通过，上议院已经通过了，但是政府迟迟不进行，特别是在慕尤丁的时代迟迟不进行然后就是综合这些考量，我们认为说，其实他做出这一方面的改革，对马来西亚的民主或者政治改革是有一定的影响，所以我们才打出那么高的分数。那马哈迪的话，是因为他自己本身在他一开始希望两边第一次执政的时候，他们直接很有魄力，他们成立了很多不同的改革委员会，选举改革委员会、体制改革委员会，他们不是让官僚去主导这些改革，或者是做这方面的研究，而是由宪法专家、律师专才还有等等一些公民社会人一起参与讨论，所以他提出的那些改革方案其实是相对来说是比较全面的。但很遗憾，就是无论是慕尤丁政府，或者是沙比里政府，或者是安华政府，到现在是不愿意去公开，他还是列入在官方机密文件底下的，所以我们到现在，我们任何一个人是完全看不到这个报告，除非你是改革委员会里面的成员。所以基于如此，所以我们才有提出这样子的看法。对，不然如果哪一些东西做得不好，我相信很多可能我们可以等一下再继续谈下去。是，但是因为我们现在看到说团结政府它在国会是拥有还蛮强的支持的情况底下，那团结政府的改革却很像这个进度不如预期啊。其实，在你们竞选盟的这个角度，你们来观察的话，你觉得主要的问题是出在哪里？有人说安华可能比较瞻前顾后一些，你认同这样的看法吗？我觉得今天安华问自己要成为一个平庸的首相，还是他要成为一个改革者的首相？因为他其实一直以来，从1998年之后，他是以 reformasi 烈火莫西，甚至是以改革的姿态去捞取他自己的政治的资本，甚至是成为了大家心目中的首相，最理想的首相。那很遗憾，就是我们目前观察到的，就是他在谈改革上面，他其实是不怎么去碰太多，他可能专注的东西比较倾向是经济的东西，经济层面的东西。但可能有一种说法啦，他为什么他已经有获得大多数，但是他为什么不去这样子去执行那些改革？他们会讲说，可能现在我们就要专注在经济，用经济来解决其他的矛盾，解决体制的矛盾，甚至是解决族群之间的矛盾。但我个人认为，体制改革、选举改革等等这些制度是应该把放在优先的地方的。首先，我必须要澄清，就是我在有不同的节目我都讲过，就是它不可以是大家想象体制改革跟推动经济这个东西是零和游戏。你不可以想象说，今天我们推动了经济改革过后，我们就必须不去谈体制改革，两个不是冲突的，两个是可以并行的。打个比方，如果你今天你去推动经济的同时，你不去看体制改革，是不是代表有一个可能性是你的政府体系已经失效了呢？因为你不只有一个经济部门嘛，你不只有财政部门嘛，你还有其他部门啊。
是不是？那你为什么不要善用其他政府拥有的资源去推动这些改革？这是第一个问题。然后第二个，你推动经济跟体制改革的话，其实它相对来说会更加有效去完整化那一个制度之后呢，它对于我们的经济贡献更好的，这个也是有研究所证明的嘛，不是我们讲的，经济学家自己说的，就是当时候我们在可能在更早之前一个世纪以前，为什么西方国家会崛起？是因为他们有更完善的制度，比如说在英国，它为什么会成为帝国？当然，我们是要批判帝国啦，我不是讲说这个是好事情，但为什么它可以有它经济可以迅速的崛起，就是因为政府可以保障个人的财产权，甚至是它的那个制度是完善那个经商的那个环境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它是必须要去谈。所以安华我认为安华反而不应该就是牺牲掉为了经济牺牲掉其他改革，他反而应该把改革作为主轴来去促进你的经济。那你问我有没有什么样子的阻力？我个人认为可能比较倾向是因为他已经安于现状了。因为毕竟现在没有人可以挑战他，他已经获得是国会里面最大多数的首相或者最大多数的支持嘛，所以如果没有人真的是可以去挑战他，或者是逼他去做一些改革的话，那他可能就跟着他自己最舒服的那个状态去完成他想要的改革而已了。对。但是也有一种说法是说，因为安华他必须要把这个首相的位置给坐稳，他必须要保有他自己的权利，所以现在既然也是团结政府的情况底下，所以他有很多地方他是需要妥协，因为他需要团结政府里面的成员党其他的党派来支持他，所以很多事情他是需要妥协的，然后确保他能够做到下一届之后呢，他才能够按部就班的来进行改革。对，我觉得这个可以以不同的层面去驳斥或者进行反驳了。第一个就是人民在2022年推选你出来，他是给你5年的时间的考验，要你在5年时间去完成你所在选举所许下的诺言。所以你不可以告诉我今天我们是要aim 更长远，就是讲说我们要做10年、20年的首相，但问题是，如果政治现实不允许你这样子做的话，怎么办呢？所以我的意思是说，首先你要必须要理清，你今天的那个权利是来自于人民，而人民是在5年一次推选你去做首相，是因为希望你看到你在5年里面的表现，然后他才可以去评估。如果你在5年内没有完成预期的想象的话，会不会下一届人民就觉得很厌倦，就不想要出来投票？这是第一点。第二个，我觉得他讲说，因为是来自不同的阵营，所以要进行妥协，我觉得也不可以这样子说啊。因为你看，在沙比里执政的时候，他是首相的时候，那时候的政治不是更乱吗？那时候不是党派的那个之间的矛盾更分明吗？但是为什么大家可以坐下来好好的去谈判的话，是大家要处于是平等的姿态去谈判的。如果你是处于就是我谈判，然后政府是要求你全盘接受我们要求的东西的话，那不叫谈判，那叫指示。所以我可能今天安华政府或者他的同僚都会讲说，是反对党不想要谈判嘛，或者是我们已经讲说，你要拿到公平选区拨款的话，你要进行谈判。但谈判进行的如何，我们具体是不知道的，是不是？到底他有没有有接受一方面的那个妥协啊等等？所以我认为说，如果说是因为自己是一个团结政府，来自不同阵营的话，必须要进行妥协，我觉得这个说法不成立，因为毕竟在沙比里的时代，团结党跟巫统之间的矛盾更大。是，对。刚刚你有提到这个关于首相任期的部分啊，其实限制首相任期不得超过10年，这个也是他们之前的这个进行宣言里面有的，还有包括像是国会服务法案啦、政治资金法案啦，其实你认为这些改革为什么对马来西亚来讲特别的重要，它是不可以被轻忽，也是不可以被耽搁的呢？其实你看很多民主国家，他们也是有限制一个最高元首，或者是限制首相、总统的任期的，就是可能你最多你可以做2届而已，你不可以超过2届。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说，当一个人在那个权力做了久之后呢，他会开始滥用那个权力，绝对的权力使人绝对的腐化，这个是我们一直讲的那个强调的那个原则。所以我们之所以要设下这个2届，是因为当你知道你有2届，你已经知道说我们 OK 1届可能我们理解，你1届你很难做到很多事情，所以给你2届那10年时间，其实你可以影响下一代他们所发生的所完成的事情。所以
我们出于这个问责制度，还有出于就是要避免这个首相或者总统变得腐败的话，我们这个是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标准，就是一个首相不可以做超过2届，最多10年，这是非常重要的。第二点就是为什么政治宪情法很重要？大家还记得 1MDB 的事件为什么会发生吗？就是因为我们对于政治现金这个没有管控，所以任何一个政治人物都会讲那个是沙特阿拉伯的那个国王想要给我这方面的政治现金。所以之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有一个法令是可以管控政治现金这个事情，除了避免贪污之外，我们也要确保这个政治现金是透明的。怎么说？因为如果今天我们想象你是在一个球场里面呢，或者我们看英超，我们可能也会讲说，为什么曼市是会一直赢？因为他有很多的钱嘛，他可以去买很多好的球员嘛。同样的，换来马来西亚的政治来看的话，如果今天有一个商人，他是可以拥有很多钱去给予政治现金，但同时他其实对这个政治人物或者对这个政权是有一定的影响力的。他可能会要求你，比如说是否可以把一些特权转让给我。比如说通讯的那个特权，比如说等等，这些东西都可能会发生的。所以政治现金最重要的东西就是把所有东西公开透明化，让大家知道谁是幕后提供这些政治人物现金的人。那我们可以知道的话，我们可以确保说到底他们做东西的时候他们推动一些政府的议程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些利益的冲突？是，政治现金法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我是非常有感觉的，因为观察到，比如说台湾的政治，你就可以看到说台北的前市长柯文哲你看台湾即便有这么严格的政治现金法，但是你还是可以看到说，很多人拿选举把它当作是一门生意，或者是把它当作是可以抽水捞钱的一个途径，对不对？所以可以想象，如果我们国家没有严格的政治现金法的话，有多少的政治人物是在选举的过程当中，透过各种各样的补助或者政治现金来捞取好处，放进口袋，然后甚至会被其他人影响他们的政治议程。对，那我们来谈一下这个总检察长跟这个公共检察官职能的这个分权那你觉得其实这个改革它其实最困难的地方是什么呢 ？OK， 这个政府他其实有讲说，他有承诺，甚至是他们已经在进行中，就是讨论要如何去解决检控分权这个事情。那我们也给予一定的空间，让你去做研究去做这个 comparative analysis， 就是去比较来去看哪一个制度更适合马来西亚，这些东西我们都理解。但是会不会其实你做这方面研究，它的那个花的时间已经太长了呢？对不对？因为好像我知道现在它卡在的可能是他们要做很多不同的官方甚至 field trip 去不同的国家去了解他们那个制度是这样是运行的。所以我的想法是，这个东西其实是无论是在国政也好，或者是西门，他们都已经赞成检控一定要分权。这个就必须要马上的去确保说，在这1-2年我不跟你讲2年，应该在最后1年内应该要完成的，就是在明年应该要去完成的。但这个就是让我们有一点 dilemma 的地方，就是因为政府已经讲他们会去做。但是我们已经给他时间去做，但是那个时间感觉上他们在很悠闲的去做这个事情，是我们必须要去敦促他的啦。了解。OK， 燕克，其实看到这次这个竞选盟其实打的分数是D 嘛，对不对？以前之前是 F 嘛，对不对？以前分数比较低，所以意思是说，其实他们有进步对不对？对。但因为其实是因为之前我们只是看选举改革，然后现在我们加了2个元素进来，所以他们拿到D。那所以我想讲的是，其实他们在选举改革做的东西，其实真的是不怎么理想。是，但是啦，有没有哪一些是团结政府做的好的地方？因为当然我们知道说他们有很多地方可能做的还是不够好我们还是要监督他们、敦促他们。但是有没有哪一些你们观察的地方，就是多多少少给他们一点 credit 啦你觉得其实是值得拿出来称赞的呢？我觉得可以称赞的一些地方，就比如说在人权这一方面的东西，就是 OK， 我们谈废除强制
制死刑这个东西已经谈了很久，但确实是在安华政府底下，他们做了最后一个签名的动作，就是让他在国会通过了之后其实也是可以开始执行，甚至是死刑犯他们可以提出检讨那个刑罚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肯定是必须要给他们很大的 credit 啦，因为这个东西应该是从更早之前从刘伟强的时代已故刘伟强的时代讨论到现在的，对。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做得不错。那还有一些东西是在进行中，比如说像检控分权这个东西甚至是成立这个媒体委员会，这个东西也是在进行讨论着。那我觉得目前感觉上就是政府还是蛮接受就是公民社会所提出的看法，当然还在调解中，有一些东西可能公民社会要求的是完全独立，就是甚至是没有任何一个官委的成员在那个评议会里面的，但政府是认为说，必须要有一个人来做这样方面的协调，还没有解决这个矛盾。OK， 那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值得称赞的啦。对。对，而且很多时候感觉上政治它就是一个妥协还有协调的一个这样子的过程无论如何，你自己其实也是有跟安华在前不久有见到面嘛？对对。我记得应该是赵明福的这个不是，我们更早见面的时候是在3月份的时候，赵明福的案件是在7月，那时候我们有参与，是家属参与而已。你上次跟他碰面的时候是什么事情？3月份的时候，对，就是因为我们搞了一个就是Reformasi 100% 100%改革100%的那个机会之后，然后安华就来见了我们这样子。是，所以其实就安华他跟这个公民团体碰面，或者是聆听公民团体的心声的这个部分的话，你觉得他做的怎么样？OK， 有一个东西你必须给他 credit 的，就是他是第一个竞选盟的首相，这是必须要给予 credit 的。然后当然见面了，不代表说所有事情就解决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更重要的是那个 follow up 的那个程序，好像其实最近他也是有给回应，就是我们评价的那个第一评分之后，他反而是觉得说，他是比较正面的去看待，不像有一些就是一些后座议员或者是一些铁粉支持者，他们就会很消极的去看待，你凭什么给这个低的分数？你是谁？竞选盟已经不 relevant 等等这些，就有很多这样的评语。但是首相是直接讲说，很好。之前你们给我 F， 然后现在我拿到 D， 然后甚至是我就把它当成这个是期中考吧，这个是 UBSR， 那我到时候 SPM 的时候我要拿到 A。像我来看，我个人对于安华的综合表现来评估，我觉得他只是想要专注经济而已，然后其他东西他不去谈太多改革，因为他认为说谈改革你就会触碰到某些人的利益，你就会触碰到人家的底线，特别是可能官僚体系里面的人，所以他觉得 why not 我就安安稳稳度过这5年，我不做大刀阔斧的改革，我做小小的东西，但是我把经济提升好之后，我再来谈改革。我的劝告只是说，就是首先你不可以一直期望说你有下一个5年，我们不知道的，是不是？就是很多事情，特别现在我们看到在美国总统候选人 Trump。甚至是可能会被暗杀等等这种东西是人算不如天算明白吗？所以你要做到最坏的打算，就是你也不知道说你的健康会不会到时候就不好了，然后甚至是你一离开之后没有一个人可以做主的话，是不是代表没有人可以继续推改革？那我想讲，安华从以前到现在，他都是以改革者的姿态上位的话，其实他的说服力更强。他的那个震荡性更大，所以如果他去做的话，其实我相信他能说服到身边，甚至是官僚体系里面的人，因为他不是从反对党出身，他是以前就在体制里面的人了。对，他是财政部长，所以这个是我对他的期许了，就是他应该做的更多，不是碌碌无为这样子。而且他是被体制迫害过的人嘛，对不对？但我是看到说这个 Maria Chan， 他是提到说这个政府现在对公民抗议的一种忽视这个部分的话，你有什么看法吗？我觉得现在的很多政权其实都开始在学习，因为他们知道说高压手段肯定是会引起民愤，会引起大家对于他们的憎恨嘛，对不对？所以他们做的方式就是我给你去抗议。给你去抗议，但我听不听是另外一回事。我抗议之后，可能我要求警察
来去进行调查等等，就事后的骚扰啊等等这些。我对于这个地方是觉得政府应该有更强硬的姿态，毕竟你们以前就是抗争者，你们以前也是有上过街的，是不是可以做好一些的讨论，甚至是跟警察讲有一定的 SOP， 社运分子或者是那人权工作者，他们不是罪犯来的。就是他们有和平集会的抗议等等这些，而且我们不是持枪，不是持有武器上街的嘛，我们是和平的集会来嘛。那这一种东西就不需要再开案调查，浪费警力开案调查这件事情，这是最基本，我觉得他们应该做得到了。感觉上现在我们的国会议员也好，或者甚至是层级高到像首相，我不晓得啊，有蛮多人反映说，他们对于公务人员、对于警察体系，其实他们的掌控是非常弱的。我个人的观察跟我之前在人权团体工作的那个经验的话，确实是如此了。因为甚至是有一些国会议员，甚至是针对 IBCMC 不会去做太多的表态，因为他们不想要得罪他们当地的那些警察。所以无论如何，警察自己本身是肯定是一个。在官僚体系是一个很强大的一个势力来的，是。但我反而认为说，你不要一竿子打完整帆船了。所以我觉得还是有很多警察是非常优秀的，他们是干净廉洁，甚至是非常公正的那种，就是他们不会去参与这样子的东西。但我认为。你作为执政者，你要把这些人找出来，让他们带领警队去改革这个警队的话，我相信来说更容易，而不是你要一个部长去完全去进去那个警察体系去做这方面改革，你是要找对人陪你一起去做改革。是改革是要有策略的啦。对对对，是。那其实你们在这一次的评分过程当中，你们也批评了反对党。这个是肯定就是因为反对党他们没有做好反对党的角色，他们没有去监督政府，也没有影子内阁，所以常常都是在玩弄种族的议题或者宗教的议题。对，这个部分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的想法？肯定也是，因为很多人其实，如果你看标题的话，你不知道其实我们的报告里面是蛮客观中立理性的，就是我们不只是评论政府的表现，当然政府的评论的那个篇幅会比较大，因为它是政府嘛，它的权力比较大嘛。对，那我们其实有一部分也是有评价，就是我们现在的反对党的表现呢。其实我们讲得很清楚，我们直接讲明说。反对党的表现不如预期，甚至是没有履行到反对党的责任。如果你比较起来啊，以前明年的反对党跟现在的反对党差别很大的。以前的明年的反对党他们是已经准备好做政府的，但现在反对党他除了会炒这种族议题之外，他并没有给人姿态，你是可以作为一个带领全民的政府，包括你没有提出替代预算案，因为提出替代预算案，就代表说你已经有一个姿态，你是想要做政府的，甚至你可以给人家比较，西蒙的哪一些财政预算案做得不好，但是我们打个比方，最低薪金制，我是不是讲说西蒙的最低薪金制提得太低，我提高一点点，或者是一些关于到社会保险的东西，还是等等在医疗体系。我花更多钱，我想要把所有的合约医生转为正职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很大差异，明年可以提得出，但是很遗憾现在的反对党做不到这样的事情。然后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得到，其实以前反对党议员是蛮积极，他会发表一些政见是蛮理性，当然有一些我们也可以讲说是很 populist 啦。然后但可以讲到的一个东西就是，如果你看最简单的那个评分标准，包括他们的出席率，其实是很不堪的。反对党呢，一些领袖或者哈迪亚旺穆希丁他们去国会的次数是很少很少。如果做媒体人，我相信你们都知道，是很难看到他们的踪影。对，对，好。那么其实你们这个竞选盟的前主席范平东他就提到，人民是改变的力量啊。那你认为其实选民在这一个改革的角色当中，其实应该要如何来强化？其实我们常常会把希望寄托在这些政治人物身上，但其实殊不知，这些政治人物也是我们一票一票选出来的。除了他们要动起来之外，人民是不是也应该要动起来？肯定要动啊！就我觉得可以多关注公民社会所推动一些议题，就打个比方，公民权修宪案这个事情，其实。他们确实做到了公民修宪案，但它只是符合到Family Frontier 所要求的，就比如说你必须给予海外产子的孩子有公民身份，只是这个但它同时忽略掉一些更重要议题，甚至是把它讲说你必须要在这个国家
住了几年你才可以拿到公民权等等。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我们反而是没有积极的去可能关注可能公民社会所要求的，因为我们知道说现在这个公民权修宪案通过之后，它其实对于很多无公民权的孩子的伤害其实更大了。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得到西蒙议员是觉得他们 proud of it 的，但我相信很多人权团体是不赞成的。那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到什么这样子的事情，其实就是关注这些事情，然后参与那个行动。所谓参与的行动，无论是集会也好，游行也好，但是我相信现在也没有太多的游行跟集会，但你可以做到，就比如说线上签署、联署，甚至是去发邮信，甚至去质问我们的后座议员，因为其实后座议员他们可以做得到。如果说他们不赞成，我理解就是后座议员有党纪，他们必须要跟着政党去投票，但是不是有在特定的地方的话，他们可以做出良心投票，根据他们自己良心做出投票，这个是一点啊。然后第二是不是可以，如果你不能在当时候投票的话，你可以 abstain， 你就不要去投。我觉得这些东西是反而我们对于我们的，我觉得我们可以自我批评一下，就是我们每次选完政府之后，我们就讲给他5年看啊，然后我们就在那5年内不去做太多的事情。这是以至于为什么政府他会经常觉得自己在自己的舒适圈，他们不会想要做更多，除非他遇到了他的权利被挑战，或者权利遇到了威胁，就是人呢要去投不信任动议这时候他才会动起来。对，是我是有听说，其实安华现在也在找民调公司，希望可以了解说，大家对于团结政府的表现的评价到底是如何啊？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件正面的事情，是正面的事情。毕竟他们是愿意去聆听大家的声音，而且看到这一次他很像对于这个季选盟的评价呢，他也是用一个比较正面的态度来回应。其实你们自己觉得说，在这一次你们这样子的一个行动，给出了一个这样子的评价之后，你自己预估他会不会加快脚步在改革的这个道路上面呢？我个人现实来说，可能我们可以在这一段时间提供他一些压力。但我觉得如何让这个议题继续保温，其实是靠我们公民每个人如何继续去讨论这些事情。是这样子的，我们在资讯爆炸的时代底下，每个星期有不同的爆炸的新闻。很幸运的是，今天我们做出了这样的评分之后，它是有在那边的话题性啊。今天这个星期就是大家在讨论这个事情。那安华也做出了回应，其他一些议员也做出了回应。但他会不会实质上制造压力？我个人还比较悲观，因为我觉得他还是会觉得，还会给一样的理由，就讲说我们的政府还是很新嘛，要给一点点时间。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可能比较想到的是如何去动员更多公民社会，还有就是甚至是民众一起参与去施压安华政府做出相对应的改革。对，是还是回到那句话了，就是说我们不能够完全把这个希望寄托在政治人物身上，人民要自强。对，我们一定要自强。对。好，非常谢谢燕科今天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希望下次你来的时候分数会更高一些了。希望如此啊！对。不晓得大家对于现在团结政府所正在着手去进行的改革，你觉得你自己又会给他们打几分呢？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可以来跟我们一起互动。记得一定要订阅、按赞以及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所有财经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见，拜拜。